大家好，我是顾俊华，这边呢是你们的小云，你们的小云。今天这个视频呢，跟大家分享两样，我认为非常适合用来拍摄一些 vlog 也好，拍摄一些小视频也好，拍摄一些逛街旅游的这种就是纪念视频，随便瞎逼乱拍一些也好，非常不错的这两件设备，好吧？那我手里现在拿的这个是佳能的 EOS R6， 搭配这个1535F2.8 以及这个上面一个 Rode 的这个枪麦的这么一个组合，好不好？为什么会拿这个组合呢？因为我觉得目前来说，这个组合呢是拍摄 vlog 最适合的一个组合了，好吧？但你可以看到，就是我说它最适合，但不一定最适合你，因为它的体积、它的重量、它的这个复杂程度，以及最重要的，它的价格差不多要30000块左右这个样子，好吧？就是好吧？听到这里，你是不是觉得 vlog 很没有意思？是的。如果你不想花，比如说30000块钱，不想花20000块钱，不想花10000块钱，甚至因为5000块钱你都不想花的话，也并不是做不了 vlog， 好吧？那今天要推荐的这个呢，介绍一下，就是飞宇的两个专门为大家做 vlog 准备的这两样小东西。那说它是小东西呢，主要是它体积很小，重量很轻，而且价格真的很便宜，好不好？就是。对，听上去很像电视广告，但是这实质上就是电视广告，哈哈哈。不要20000块，不要10000块，不要8000，不要5000，甚至都不要3000，好不好？这边这个飞宇 Pocket 不到1500块，这边的 Vlog Pocket 2是一个手机稳定器，价格只要区区几百块钱。我们先介绍一下这边的飞宇 Pocket。 那飞宇 Pocket 呢，老说就长得跟 Osmo Pocket 真的很像，好不好？那作为一个我从来没有用过 Osmo Pocket 的人呢，我老说这样看的话，我根本看不出哪个是飞宇 Pocket， 哪个是 Osmo Pocket。 拿出来以后就是一个超小的，跟这个 Osmo Pocket 非常非常像的这么一个小东西。那同时呢，它在这边还有一个这个延长的自拍杆可以使用，那如果你想要就是拍一下自己的话，显然使用这个以后就会变得非常非常的方便。那我们现在把它，大家好，我是你们的剪辑师顾俊，好不好？ AKA 插嘴顾俊，我又来插嘴了，好吧？那主要是那段视频摄影师顾俊在录的时候，整个录的太冗长了，好不好？就是我不知道从哪里开始剪会让视频看起来顺畅一点，所以呢，我在这里就重新跟大家用简明扼要的语言简单的介绍一下这个飞宇 Pocket 的一些功能啊、参数啊，包括它的一些优点以及它最重要的它的缺点，我用下来我觉得是什么，好吧？那总体来说就是这是一个非常小巧便携，你可以看到超级小的这么一个带有稳定器设备，同时带有摄像头，可以拍摄 4K 50 60帧的这么一个小型的 vlogging 的设备，好不好？叫飞宇 Pocket。 那我觉得它的优点就是显而易见的就很小，然后就是可以拍摄 4K 50 60帧，然后呢我觉得续航也不错，就是一天如果你断断续续使用的话，我觉得问题不是很大，然后充电什么的也都蛮方便， Type-C 可以直接进行充电。那下面呢还有一个这个四分之一的螺口，如果你要就是外接一些比如说延长杆啊、自拍杆啊、或者是一些三脚架之类的设备的话，都可以非常容易的接上去。那视角方面我觉得是它另外一个卖点，就是它的视角，如果你使用它是画质优先的话，它可以到很广的这个画面。那如果你要拍摄一些自拍，就是对着这个镜头讲话的这些画面的话呢，这个你只要手这样子随便拿一下，画面视角很广，所以你就可以轻松的把就是你所处的这个环境也拍在里面。那如果你想要有一些更稳定的这个画面的话，你可以选择防抖优先，那它会进行一部分的剪裁，然后就是画面相对来说加上电子防抖以后呢，会变得更加稳定。当然了，我也希望它就是对不对，就不要给你有选项，又有很广的视角，同时也有很稳定的画面，那就更好了。但是目前来说呢，这个它只能2选1。那对于我来说呢，用下来我觉得它有几个地方我得跟大家说一下，就是我觉得就是设计的不是那么的合理的地方。那最主要的最先要说的，我觉得就是好像它这个最近对焦距离啊，就是它不能改变对焦，不像你的相机能改变对焦距离。那最近的对焦距离呢，好像在0.5米以外，所以就是如果你这样子手持不加延长杆的情况下，你拍摄自己脸的画面，在我画面里看到的，我觉得都是糊的。所以如果你要拍摄自己是清晰的话，你可能需要一个配件，那个延长杆呢，把它装在上面以后，你就可以拍摄清晰的自己的画面了。那这个是第一个你需要注意的。那第二个呢，就是它虽然可以拍摄 4K 的50 60帧的画面，但是我用下来，我觉得 4K 25帧的画面或者30帧的画面，明显要比50帧、60帧的画面呢，画面画质更好一点。所以如果你要是需要偶尔拍摄一些慢动作，你可以用一下，但如果你要需要一直拍摄的话，我强烈建议你选择 4K 的25帧或者30帧的这个画面，我觉得效果会更好一点。那第三个呢，就是它这个收音效果我觉得不是特别的理想。那我放一张画面给你听一下。
不用手伸很长，两个人都可以容纳在里面，甚至有三个人、四个人、五个人，我不知道什么情况，你要拍那么多人在一起啊，但是就是是可以的，可以做到的，好不好？我们有两个人。你们能看到吗？就是那这样的收音呢，我觉得是可以用，但是效果算不上很好，而且最关键是它也没有一个这个麦克风接口可以给你外接你的麦克风使用，所以呢如果你要进行一些收音的话，你可能会受到一些限制。好，那这就是我想提的几个优点跟缺点了，那希望这个对你有帮助。那我们接下来把画面继续切回摄影师故事。如果你连1499都不愿意花的话，或者你觉得携带一个这个东西你觉得还是太麻烦的话呢，这边有一个，好吧，选择我个人觉得就是手机稳定器是一个就是非常非常方便而且非常非常实用的这么一个东西。就你看到非常小，如果它折起来以后它大小就只有这么小，那基本上随便你扔在哪个包里都是可以的，然后你手机装上去的时候是非常非常的方便，那这个装起来就超级超级简单。如果我们把它手机放在这边，然后你把它稍微平衡一下，然后就可以把它打开咯。那你可以看到就是它基本上就已经成就是一个完整状态可以使用了。我觉得手机稳定器最大的好处就是它也不用什么调频啊，也不用什么的，而且更好的好处是如果你需要竖排，如果你需要发抖音或者 Instagram 的话，竖排你只要直接把它移过来转过来就基本上就不用做任何的事情。那如果你是相机稳定器的话，有时候你要使用竖排的功能的时候，你需要重新调频啊，拿下来以后就步骤非常多，而使用这样的手机稳定器呢，就是你直接把它这样转过来就可以竖拍，然后转过来就可以横着拍。哎，我又来了，我又来了，好不好？自己弄自己的视频真的太爽了，想怎么弄就怎么弄。那我这里回答一个湖南的李先生发来的问题啊，就是他说如果这两样产品同时放在我的手边，我应该选哪一个，好不好？就是我觉得这个问题就是价值百万的问题。那我在这里回答一下，那我个人认为我自己一些浅薄的看法，那我认为如果你使用的是比如说 iPhone 啊，或者是一些新的安卓的手机，就是拍摄视频功能本身就非常强大的话，我觉得买个手机稳定器就是带在身上也没有太多负担，然后就是用起来超级超级方便。而且呢就是照片啊视频啊直接可以进到手机里面，然后方便你分享，而且就是老实说手机的这个视频的这个弱光性能呢有时候比这个会好一些，好不好？那如果你比如说你用的是比较旧款的手机，或者是你的手机想专注于打电话啊、打游戏啊、发消息啊等等之类的，你想要有个独立的设备，我觉得就可以考虑这种样子的这个设备。那 Pocket 呢这些就是比较小巧，带在身上其实压力不是很大，但是有我之前说的一些小缺点大家需要注意一下。那接下来我们再把画面切回摄影师顾俊，这个就是我想介绍的这两样，就是飞羽的用来作为 vlog 的，就是我觉得如果你是日常用用、日常玩玩，你不想花太多钱在这上面，然后你的旅游的一些东西，你也想拍一些视频啊什么的，我觉得大家可以了解一下、考虑一下，好不好？当然了，如果你的经费足够高，如果你的就是你需要一些弱光下面的性能，好不好？如果你想制造一些前景深的话。好吧 ,USR5R6 可以了解一下，或者如果你需要一些极度的弱光的话，索尼的 A7S3 你可以等一下，好不好？那我们就感谢今天小云站在这个边上冷得不行了，还有我旁边两位朋友，还有他旁边两位朋友，好不好？就是真的可以的，好吧？那我们就关注一下小云的微博、Instagram 以及他小红书，好吧？还有他的 B 站，一直在打游戏的 B 站，大家可以跟他一起玩一下。那我们就下一个视频再见咯，拜拜。